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Tia 的 DIY 教室，我是提。今天呢是提妈要教大家做家味水饺，需要的材料如下。首先将高丽菜、韭菜、葱切成细末，然后撒点盐，搅拌均匀。利用烹饪用的棉布袋，将蔬菜出的水挤干。绞肉和姜末放入刚刚的蔬菜内，并放入一匙酱油，搅拌至粘稠状。把内馅放入冰箱静置30分钟，接着就开始包水饺咯。把内馅放入水饺皮上，然后呢在水饺皮周围沾点水，把中间捏起来，再两边往内折，这样子水饺就完成了。那因为这个步骤很重要，所以我们会播放三次。水饺就完成啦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始煮咯。先将大锅内把水煮滚，煮滚之后呢就可以把我们的水饺丢下去，不要让它粘锅，记得要搅一搅哦，盖上锅盖，然后等它第二次滚的时候再加入一杯水，再盖上锅盖让它滚。看到水饺呢都浮在水面上，而且非常饱满的样子，这样子就可以起锅咯。这样子我们家美味的家味水饺就完成啦，看起来是不是很好吃呢？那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个喜欢，想看更多请按订阅哦。如果任何问题都可以到我的粉丝专页私讯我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